太巧了，这还麻烦。
将那个国美房产也分进来了，有口袋装进来了，做那个房产100万，100万，然后随便进随便进。喂，我们开农家乐的。哎，我准备放弃的，突然觉得，我说可以，我回来接你们。我接进去了，买了票了吗？300米怎么一千米出来？
在管他呢。前面走，走了，慢慢。包回去吗？包不包？看见我洗了一下，小心喽，小心包好，包好。刚刚才弄好。
情况又跑回来了。走了，慢慢走啊。老师要钱喽。上身全部打湿完了的，前个仓车的面积是12.3公里，8.6。
是不吃，没有，还是先到目的地再说。明天还跑一趟。水旁边有一条路，看到没嘛？边走边说，边说。我喊他们两个，我说你们两个，你们先动作小心啊，真的。哎。就一边儿聊。啊。那个他们俩说，就觉得他们两个好像在那放空。就是。你老了嘛，俺老以前都没有。就是为了摆那个，我们班上同学的说，他说。咋的没有精神了呢？啊，抱不抱？抱不？走，走路我抱啊，抱吧走路，走路他偏偏了。走路吧，走吧。Thank you.
咋还没干呢？下坡的时候把它抱了的，水都全部吃完了。
Thank you.
有个爸，不能做的。在我那个DJ那个Mix 2，不知道现在，因为我身上。